下，我看一下这个舞台怎么样？好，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天气真好，没错，和我想象的一样，梦幻。狂欢节，每天一次，天天如此。哦，真是一个能聚集很多观众的大场子。对，没错。我早就听说过这大名鼎鼎的狂欢节，今天长途跋涉到这里来，我终于可以亲眼目睹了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百灵鸟，没问题，爱唱歌，会跳舞，来跟大家说个好。谢谢你们。我是英勇的本杰明。我是吟游诗人托马斯。啊哈，我们是吟游剧团。我们很高兴能够参加到狂欢节的现场，这是每天当中最特殊的时刻。梦幻世界里的所有人在这一刻释放你们心里的童心。无论你是梦幻世界的居民，还是远远到来的客人，我们都欢迎你加入到狂欢节里来。让我们一起欢快的跳舞吧！首先，我们来学习动作。我已经等不及我最喜欢的动作了，像这样。还有，好了好了，让我们先听听百灵鸟怎么说。好。节日的舞蹈不难跳，我来教你小诀窍，释放心灵，开心笑，迈开脚步，幸福走。对啊，临街头小镇上，居民勤劳更能干，每天经商真忙碌，快快乐乐好心人。
人从脚的动作开始，左脚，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非常的好。再来是手的动作，请大家把手架起来，像这个样子。来，左手上，右手上，左手下，右手下，一起上，一起下，一起上，一起下。再一次，左手上，右手上，左手下，右手下，一起上，一起下，一起上，一起下，非常的好。现在我们把两个动作合起来，一起跳舞吧。好，五六七，走。哇，大家都好棒哦，一学就会了，还非常的好。上下上下，非常的好。现在让我们来转圈圈吧。来转起来，好棒哦！转一圈，大家太棒了，你们的舞姿真美妙，一会儿狂欢节上用得到，大家要跟着我们的好伙伴们一起来跳舞哦。刚才的舞蹈动作都记住了吗？我已经听见学员对我的声音了。哦，他们来了。哇，我已经看到他们的彩带，让我们一起拍手欢迎他们吧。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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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睛，张开好奇的眼睛，发现四周无与伦比的美丽。尽情想象，整个世界等着你去翱翔，唱着歌，跳着舞，自由自在，把神奇点亮。怀着童心，勇敢梦想，就能看见真善美。大胆拥抱未知世界，就能收获新体验。带着简单，带着纯真，惊喜正在等着你。一起跳舞，一起歌唱，重获童年好时光。来吧，让我们一起欢快的跳舞吧。还记得那些舞步吗？让我来帮助你们吧。Thank you.
带。这是我们的队，好多人帅呀！太帅了！